捡贝壳吗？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猜猜我今天要去哪捡贝壳呢？在这等我，去就回。忍住，我把想念忍住，忍不住啦，我要去涠洲岛啦。坐个快船，快马加鞭，涠洲岛一会儿见。现在下船啦，码头左边这边的贝壳袋值得一去，挺多珊瑚碎的哈，这里面肯定很多贝壳。如果你们来涠洲岛的话，下船的时候一定要留意这个地方。还是住的上次来的时候住的那家民宿，优度时光海景客栈，出门就是大海、沙滩，还有贝壳。从民宿出来往左拐，那边那个堆那里就是马拉港了，我要一路捡到那边去。这么蓝的鱼贝，可惜烂掉了。这个是粉色的塔罗，这个偏橙色一点哈。这还有个小猪仔螺，这儿有一个塔罗的芯儿，特别好看的哈。这就是塔罗哈，它边边烂完，就是那个芯儿的话，就是这个样子的。可以收了。哇塞，这颗小粉紫色的珠，好漂亮，真美。这儿又有一个猪仔螺，这个也可以，挺大个的哈。这是个什么小螺仔？样子的话有一点点像蟹手螺，但是不清楚哈，感觉对不上焦。可以了。这个像小蜗牛一样的壳，黄黄的，还怪好看的。继续捡猪仔，这又有一颗，也是橘粉色吧。这一颗有点胖墩墩的，收了。这儿有个小粉，但是烂了2个洞了，可惜了。紫色猪仔螺一颗，这是个什么？感觉像是玉化了的螺的残骸耶，里面还带一点点粉色。这还有一颗粉粉的，旁边这个是早化了的，有一点点绿的残骸哈。这还有个小卡拉米，收了。哇哦，又是粉色小猪猪。其实有时候退潮它不止一条贝壳带的哈，看这是一条主贝壳带，旁边可能有时候还会有第2、第3条。今天阴天呢，还不是特别的好看，但是也是有一点点蓝的。这种天气捡贝壳最舒服了，不冷不热。这个贝壳碎片是橙色的，收它一块吧。哇哦，这个塔罗这个颜色好看呢。有种不好的预感，我摸到了。哦，虽然烂了，但是感觉它烂的怪好看的。收了它吧，有一半消失了，可以哈。好，遇到了今日份的第一个小熊保罗，可以胖嘟嘟的、胖墩墩的白日螺，这个样子的。发现了一个超小的小迷你，真可爱。它还害羞了呢，是不是啊？这是腮红吗？可以的。这个稍微大一点的猪仔螺是有点黄色的，但是这个钙化也是有点严重，不知道还洗得出来不？洗出来的话，它的颜色应该也不是很好看。我甚至对不上焦了。这是一个很迷你的小塔。